哦，这对焦真的是太牛逼了！ Hello， 大家好，我是 Kelvin。那今天呢，终于可以和大家测试一下这一支我期待已久的定焦镜头——尼康400 f4.5 VRS 的镜头。那这次配合的机身呢是尼康的旗舰相机 Z9。 视频一开始，先声明一点，本期视频的所有器材均由新西兰奥克兰历史悠久的器材经销商 Legnet 寄出。那本期视频呢，我并没有收取任何的费用，我可以发表我真实的个人使用感受，还有我对他们的一些看法。当我第一次拿到这支镜头的时候啊，给我的最深刻的印象就是它实在是太轻，而且它的体积控制的也是非常的好。有一点呢，值得提的就是它的重量只有1点多公斤，重点是它居然还比尼康的70-200 f2.8 VRS 那一支镜头还要轻。那对于一支400的定焦镜头呢，还要拥有这个 f4.5 的大光圈，在以前呢，我是从来没有想象过可以有这样子的体积还有重量的。那还有一点就是它的价格也是相对于尼康的这个400 f2.8 这个 S9 镜头呢，还是要便宜很多。那接下来呢，我会在不同场景去拍一些照片，去测试一下，看看它的这个各方面的表现到底如何。那还有呢，不得不提就是目前在拍摄我呢，就是这台尼康的 Z30，还是 Chloe 帮我手持拍摄的，使用的是这个套头。那大家呢也可以通过这期视频可以看看这个尼康的这个 Z30的表现如何。那不过呢，在下一期呢，我也会详细说说我对这台相机的这些我个人的一些看法。首先呢，我们就测试一下它在拍摄一些在湖上面的一些鸭子，这些比较简单的一些动物的拍摄题材。那我能够第一感觉就是它的对焦速度呢是真的是非常的快的。当我使用了这个宽区域这个对焦模式，然后使用了这个动物的眼部追焦这个功能也打开之后呢，当鸭子一进入画面，它就能够立刻锁住它的眼睛，而且牢牢的抓住它整个运动轨迹。这样拍摄呢，而且我看了一下照片，它在这个锐度啊、画质啊，还有这个颜色方面呢，我个人呢也是比较喜欢的。那刚刚在拍摄时候，相对于这个3D tracking 呢，其实我个人还是更偏向于使用这个宽区域的这个对焦框，然后再加上这个不同物体的这个识别这个对焦模式。我觉得呢，这样子我能够更精准的控制在我想要对焦的这个物体上面，而且呢，它的对焦的响应速度呢也是更快、更稳定的。那使用3D 对焦呢，给我感觉就是它还是有点犹豫，还是并没有能够很迅速的能够牢牢的锁住一个物体。那在之前的测评视频里面呢，我经常都会提到轻量化。那我觉得呢，这一支尼康的400 f4.5 VRS 呢，在这一方面做的是非常的好的。那刚刚呢，我在这边拍摄大概1个多小时，配合这个机身，配合这个录机，去录一下屏幕，这样子拿着。一直这么手持拍摄这些飞的鸟啊，这个鸭子啊，这些一些猫猫狗狗啊，这样子，我个人觉得都是轻而易举的，都是非常的舒适。我也不会觉得特别的累，拿在手里面的整体感觉的握持感呢也是非常的好的。我觉得呢，好的器材，第一就是它在各方面的这个表现都要好，第二就是它能够让你有一种带出门拍摄的这个欲望。那这个镜头呢，我觉得在这方面做的是非常的好的。
那400这个焦段呢，我个人觉得也是非常适合用来拍飞机的。那现在呢，我来到机场也想用它呢来拍一下飞机，看一看呢我的这些感受。那这次呢，我就会有点不一样了，在对焦模式呢，我就会选用这个全区域的，然后呢就再启用这个汽车还有飞机的这个自动识别来进行拍摄。哦，这对焦真的是太牛逼了！现在呢，其实我是想拍后面的飞机的。哎，好了，现在它终于锁定了。你看，它又跳回去前面的这个汽车，哎，现在又回去了这个飞机。基本上都会锁定在这个飞机的这个机头的位置。我第一次来到这个地方，这么的去拍飞机，然后再配合这样的镜头，使用起来的感觉是非常的爽的。对于我个人而言，我觉得这个使用这个镜头来拍飞机的感觉，比拍鸟更有意思、更好玩。现在呢，我在手持拍一个视频。我现在是把那个电子防抖，还有这个机身的防抖、光学防抖都打开了。拍摄这个4K 50帧的这个画面，基本上焦点都能够一直锁定在这个飞机上面了。那现在呢，我也来到球场，想用一下这支镜头来拍一下这个曲棍球这个训练，想看看使用这样子的一支镜头，在弱光环境下来拍摄体育运动的感觉是如何的。那通过刚刚的画面也可以看出400f4.5的这支镜头呢，是非常适合用来拍摄体育运动的，无论是在画质还有在对焦方面。那对焦方面呢，我就是一直都使用这个 AFC 全区域的这个自动人眼这个自动识别的这个对焦模式的。刚刚我在拍摄的时候，基本上我都不需要去想这个对焦在哪里，直接就是把相机举起来，直接按快门就好了。它基本上都能够稳稳的自动锁定在我想要的那个人物这一点呢是无需担心的。那至于这个4.5这个大光圈呢，最大光圈呢，我一开始会觉得可能会不够，但是呢，因为我使用的是这个 Z9 的机身，我把 ISO 推到去 ISO 3200到4000这个范围，我觉得也是可以的了，还能够保持在比较快的这个快门速度上面进行拍摄，我觉得呢也是没什么问题的。那至于这个背景虚化呢，刚刚也可以通过照片看出来，其实我觉得4.5的这个最大光圈拍摄这种体育运动，已经能够比较好的把人物和背景呢能够明显的区分出来了。那我知道了，肯定有不少人呢会觉得这一支400f4.5呢这个最大光圈呢肯定是不如这个400f2.8 Lite 镜头来比的。那但是用的这个价位、这个体积还能够手持拍摄，我觉得这一些都是它的优点。它的这个背景虚化呢，对于我来说，我觉得这样的场景来说，真的是已经是够用了。那视频的最后呢，我也聊一下这支镜头的一些基本的参数。
那这支镜头是带有这个 VR 光学防抖的镜头啊。但是它在整个镜头上面呢，都并没有这个 VR 的开和关，它是直接在机身之内来控制的。那如果我们使用的是这个尼康的 Z9，那它呢是可以达到6级的防抖。那如果我们使用的是这个 Z5、Z6、Z7 系列的话呢，它可以达到5.5级的这个光学防抖这个效果。经过过去几天在不同场景的使用之后，我觉得这支镜头整体给我的感觉就是优秀。如果呢一定要在鸡蛋里面挑骨头的话，我会说，当它对着强光拍摄，它画面上面的整体的这个对比度会有一定程度的下降。但除此以外，我觉得它几乎是完美的，无论是在体积、重量、画质、锐度，还有颜色，还有这个光学防抖，还有对焦方面，它真的是面面俱到，非常的优秀。那还有一点，据我所知，目前还没有别的品牌有差不多规格的镜头出现。那尼康呢，在这一方面呢，真的是领先一步，我个人觉得是值得表扬的。但是话又说回来了，为什么在常用的镜头，像2470 f2.8S 啊，51.2S 啊，还有70-200 f2.8 VRS 的这些镜头呢，它们相对来说就要做的相对来说比较大、比较重呢？我真心希望尼康在日后的这些镜头之中，例如像85 f1.2S 啊，或者别的镜头，能够也继续保持，能够做的稍微的小巧一点点，也方便大家可以带出去日常使用。那最后呢，我也说一下这镜头适合人群了。那如果呢你们是摄影爱好者，喜欢拍一些鸟类啊、体育运动啊、飞机啊这样子，我觉得这镜头非常的适合，价格也挺实惠的。那如果你们是专业的摄影师，那还经常在拍一些户外的一些体育，或者是真的是在一些野外拍一些鸟类的话，我也觉得这镜头总体表现也是不错的，也是值得大家去入手的。那最后，如果你们喜欢本期视频的话，请给我点赞、留言、投币，还有分享出去，还有记住订阅我的频道哦。你们更多的点赞，以后就会有更多尼康的相机还有镜头相关的测评。感谢大家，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拜拜。